2021年10月10日，有视频爆出小猪罗志祥大摆阵仗，帮爱犬 Yuki 庆祝一岁生日。视频中，他难得感性的提到：“我的宝贝女儿，还记得我说过的，我陪着你慢慢长大，你陪着我慢慢变老。”据悉，罗志祥与周扬青事件爆出后，已经2年没有工作了，而爱犬的出现让他有了不同的改变。他曾对宝宝说：“你的出现让爸爸学到了更多的耐心、温柔、细腻、理解、包容，每一天一点一滴的改变着我。看着你玩着满地板的玩具，也觉得这个家里头有了温暖，因为牵挂变得喜欢宅在家里，喜欢抱着你，感受你的温度，感觉在烦心的事都被抚平了，也让我明白不是只有匆忙才是生活，原来我还可以拥有不一样的自己。”在这里，小编祝福 Yuki 生日快乐，同时也希望小猪在休息时间能够认真反省自己的错误，开心的度过之后的每一天。对此大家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到评论区留言。